本节目由 E5W 电竞门户出品。因为我其实很小的时候就会上网了，然后我特别喜欢玩游戏，就是我如果说我想玩那个游戏的话，我就一定会想就是变成里面最厉害的，就是我会朝着方向去努力，就是我不睡觉不吃饭都可以，然后但是我一定要玩到最厉害。其实我刚知道 WE 这个队的时候，是那个时候看 Sky 玩魔兽嘛，那个时候我还是一个小屁孩，然后觉得好像这个队挺厉害的，然后后面发现自己去这个队伍了，好像感觉还不错，然后就有一群好队友，然后就俱乐部的人其实也都还就对我们都还，因为我们小孩子都比较照顾，然后就觉得蛮好的，然后就整体还是比较喜欢这个队伍的。我刚去打职业的时候，其实那个时候就只是单纯的想打职业，然后感受一下这种感觉嘛，就对名次这方面当时还没有太大的就是没有太大的要求吧，就是觉得能去感受一下，给自己一种就是给自己一种经历吧。Welcome from China, Team WE. Reckless actually taking a little bit of damage, and here they come around the side, and Rayton having to flash over the top, but there is Lillard from the side, Mirthful Ways out, and there's the exhaust as well. Dear. Let's hear it, ladies and gentlemen, Team World Elite, the winners of the IGF Pro League 5 here in Las Vegas. Fantastic performance. A lot of people didn't expect World Elite to be number one. Some of them did, and well, those people were right. $50,000. And the winner of IPL 5, first place, Team WE. 后面去打比赛，然后就拿冠军了，然后好像感觉好像还可以，然后就一直觉得这样还不错，然后就继续努力这样打。我打比赛的时候就比较认真嘛，然后就可能就没有太多的表情，因为就是比较投入在那个比赛当中，然后其实就是跟朋友在一起玩的时候，其实还是比较外向的，就是跟好朋友在一起。但是我如果说就跟陌生人交流的话，可能他们会觉得我不怎么讲话，确实是这样，就是外冷内热吧。我刚去打比赛那段时间，我每天是起得最早、睡得最晚的那个人。就是举个例子啊，我去打职业的时候，我的正常睡眠时间是最多8个小时，而且是我上床就睡觉，我基本上不玩手机了，就是因为你不可能要求每个选手都跟你一样，你只能要求你自己做得好。如果说我能用我这份努力去带动我的队友，就渲染到我的队友，那我当然觉得是好的。但是你没法，因为每个人都有每个人自己的生活，他把他自己的训练上，就是每天日常训练完成了，那就是他的事。好，微笑。开掉了，那么这波是比较赚的。这个关键的这个，但是维恩肯定 W 是没有中呀，但是肯定是打不过。大招，漂亮！我刚想说EB肯定是打不过维恩的。不是，最关键的是刚才 W 没有打中，漂亮！这个实在是太 nice 了，这个。其实特专门的什么走位训练，其实倒没有，就是说你玩的多了，然后就对这个游戏对每个英雄比较了解，所以就会玩的比较好，玩多了就自然就厉害，就熟能生巧嘛。其实没有什么特别的捷径，不可能说一个英雄你不玩就变厉害了。我自己一直都是对自己是高要求的那种，就是如果说要决定做这件事就要做好，要不就干脆别做，我是这样的。然后我当时在 WE 的时候，就是那个时候我就记得很清楚一件事，你知道吗？就是那个时候我们去打广州 REM 的时候，那个夏天很热，你知道吗？
The second global challenge of the Intel Extreme Masters Season 6 will take place in China's third largest city, Guangzhou. 我们刚去打的那时候打的都是外国队，我们跟外国队都没有打过，没有训练过，也没有打过，就完全不了解别人，就对于别人就是个问号。然后当时我跟若芬就说，我说我们要不去看一下训练赛，看一下他们的录像。然后当时广州很热，知道吗？然后我们就一直走，那时候也没钱，也不是说什么去打车，我们就一直走，走了很远，找了个网吧，然后网吧还巨热，就一身都是汗，就在那边看别人的录像，就是觉得当时就是跟若芬是一路人嘛，我觉得他很认真，我很喜欢他这种人。然后诺言来了之后，我发现诺言就是跟我一样，他也是那种就每天要训练很多那种人，就是他就是对自己要求特别严格，然后就觉得跟我很像，然后对比赛中就也不允许，我是那种不允许有很多小失误的那种，就是比如说你有什么小失误，我会直接跟他说，我说这种低级的失误以后不要犯了，然后他也会这样，就是对自己要求高，对队友要求也高，然后对冠军渴望，然后就也是那种比较严格的人嘛。龙舟武道英雄联盟的决赛 WE 对阵 KT 点 A。这个情况应该是一个掉线啊。不过这个掉线的话，好像 KTA 队是完全没有没有等待的意思啊。比较气，觉得对我们不公平，就确实是掉线了，我们也就他们能看到我们人都不动了，然后他们还一直不愿意重赛，然后我觉得不公平吧。然后但是他们既然已经说了没办法了，那我们就只能硬着头皮打下去。然后后面我们赢了比赛，那时候还拿了个5-3，我记得。然后那个时候就发现更爽了，就比我们就是正常赢就更加爽快，就把他们脸打烂了，就特别爽。对，说实话，就现在其实你很难找到一群就是大家都怀着初心一起愿意去打比赛，为了成绩一起努力的选小伙伴，其实现在真的很难找到了。训练累了，然后我们6个男的一起去电影院看电影，就6个男的一起去，感觉就挺怪的。但是大家又没什么娱乐项目，就去我们那看个电影。然后比如说下午，就比如说我们有 BO5 训练赛嘛，那时候跟韩国队打。韩国最厉害的2个队是Azubu的2个队，一个 Force 一个 Blaze。然后我们跟 Force 打训练赛的话，其实我们是赢了很多的。但是我们跟 Blaze 打的话，我们胜率比较低，就大概打10盘赢2盘，赢2-3盘这种吧。然后那天我们跟 Blaze 打 BO5，然后我们3-0赢了他们。然后就每把大家都打到，就基本上没有什么失误，就每个人发挥都很完美。然后比哥就是请我们吃夜宵，然后就大家还就想这2天打训练赛，就是说大家状态不错嘛，然后还大家就相互吹一下，就再赢了。比哥说你们下次如果我们再赢，还请你们吃夜宵什么什么。然后那个时候就大家在一起，每次聊的都是英雄联盟，就感觉很宝贵吧。其实就本来就其实那个时候已经是我们的课余休息时间，但是大家每次都想的是怎么去为队伍好，怎么样去拿成绩，怎么样就是让这个队伍更加团结，大家在一起更加默契，都是这样想这些东西，我觉得特别难得可贵，就很怀念那种感觉。矛盾肯定闹过，而且经常闹矛盾。但是我们闹矛盾的话，都是因为就是训练赛或者说打比赛出了问题。仔细想想，其实大家都是为了队伍好。我们因为大家都是职业选手嘛，都比较心高气傲。我说你这波有问题，但是我理解的是我这波就是要这样打，我不这样打我就怎么样，就他有他的想法，我有我的想法，然后就很难争个高低，争个对错。然后比如说这次打比方是诺言和大鼻子吵，但他们吵完之后第2天其实也都会觉得没什么，大家都是为了这个队伍去好，都是为了这个队伍去努力才会吵。如果说大家不吵的话，我反而会觉得这样的队伍很悲哀。说实话，就输比赛输了大家都不会有难过了，你不觉得这种队伍就没有什么进步，或者很可笑吗？我觉得这样吵的话，反倒来说，我可能看到他们身上有那种好胜心。好的，非常欢迎大家来到上海大舞台来参加2013英雄联盟 All Star 的全明星赛，让我们有请东道主 LPL 全明星队登场。因为那个时候我们是要打solo赛，我们在互相训练，然后我在生一个人的闷气，然后但我不是生了诺言的气，然后他就说我为什么不好好训练，我说我不想打，然后然后莫言就生气了，然后我当时也在气头上，我也生了一肚子闷气，然后我就跟他吵了，那时候吵得确实很凶，然后当时草莓诺言卷毛都跑过来，因为他们俩当时他们不打全民，他们在基地训练，我就跟经理说啊，我说不是因为他生气，我说我生气是因为那个人，然后后面他就告诉诺言了，然后后面诺言知道了，当时诺言就过来了，
然后他就跟我说，他说我不知道你是因为这样生气，他说误会我了。然后当时我们俩还就觉得误会挺深的，还拥抱一下。其实平时是不可能的，就是赢了比赛都不可能说两个男的抱一下，感觉怪怪的，你知道吗？那一次确实是误会，然后后面就完全不会有的，因为我跟诺言关系现在都很好，他没事还要跟我聊天，因为我们俩都是那种性格比较像的人。下面将要进行的是英雄联盟项目的对决，对阵双方分别是来自中国的 Team WE 以及同样来自中国的 ONG 战队。这一届的 WCG 2013世界总决赛英雄联盟项目半决赛的决胜局，那双方已经 BP 结束，让我们一起进入到这场比赛。当时我们在跳拼，你知道吗？就是那个比赛场馆在跳拼，但是没办法处理，这跳拼跳得很厉害，就是，但我们当时选的，我记得我玩的还是文，我就觉得他们对面也跳拼嘛，但是他们对面跳拼，他们玩的都是那种，就是操作性没有我们这边操作性的英雄操作高，我们都是发条文，就是那种，我觉得就是如果有延迟的话，对我们不公平，就是我们这边太难操作了。然后，但是比赛也没办法重赛，我觉得就很不公平。然后当时我们在讨论的时候，就是讨论这个拼的问题，觉得这个比赛方太不公平了，就没法处理这个拼。然后我这个阵容对我们不公平，我们觉得很难打，没法操作。对，没办法，只有3天没有，暂停还是没一二把不卡，这第一把裁判直接就不卡，第一把不卡，第二把是卡，第二把卡，但是我们阵容刚这种他们的保护，我们的图形，我们也无所谓，就往里面硬死就行了，拆塔拆1塔就赢了。如果换成平常的话，他应该会跟我说两句。他那个时候，他估计都决定自己要走了，无所谓了。就这个比赛，反正输都已经输了，可能就觉得就这样吧。我当时这么理解他的。但当时其实那个时候我还是蛮在乎那个比赛的，因为我不知道若风也要走，你知道吗？我知道他们两个要走，我当时我不知道，所以我当时就很生气。当时卷毛和诺言那个时候要走的话，其实我都很早就知道了，我大概几个月前就已经知道了。然后我心里是有准备，就可能还没有那么大的落差感嘛。然后就那个时候觉得。其实影响肯定是有的，毕竟大家在一起努力过那么久的队友突然就离开了，你肯定会觉得有点不适应，然后就还是其实心里还是很不舍得他们的。若风那个时候退役的时候是我没想到，因为那个时候我记得是我们打完昆山那个 WCG， 然后他就不打了，然后那个时候他退役，他跟我说他退役，因为当时打比赛之前他也没有跟我说过，我当时就有点就是有点接受不了吧。然后我当时就找他，然后他说他就想劝他嘛，因为我是一个比较怀旧的人嘛，就我很喜欢跟他们在一起玩那种感觉，所以当时是很难接受的。当时他说他已经跟我很坚定的说他不想打了，其实那个时候我也有点想放弃，我觉得好像我的最老的队友都已经，因为他来喊我打职业，就是如果说别人走的话，可能对我来说就是意义没有那么重，然后我觉得他走的话，就对我来说还是一个蛮沉重的打击，然后那时候也有点想放弃，然后后面就自己在内心纠结嘛，然后我就问草莓，然后草莓说他不走，他说他要打。我当时想一下，我说哎，我说好像还有草莓陪我，我说那我就继续打吧，然后就坚持下来了。其实我想的是，在这个队打了这么久，我觉得，因为我是一个比较怀旧的人，就是我比较就不喜欢折腾，然后我觉得在这个地方打就是也挺好的，然后有这么多一直支持我们的粉丝，然后我不想让他们失望，然后就一直在这个队坚持下去，然后就不管怎么样，我觉得自己努力过就好了，就觉得自己问心无愧。接下来入场的是 W。那个时候 WE 那种情况来了很多新人，然后草莓就更加比我不适合做队长，就只能我去，因为我之前是当队员嘛。其实若风那个时候在 WE 的时候，他就让我当队长，但是我说了，我说我不适合当队长，我说我只适合当一个去冲锋陷阵的将，而不适合当一个统领。然后我说我做不了这个位置。去当队长的时候，发现就是队伍里有很多事我要去帮他们处理，就比如说有很多新人，他们来队伍，他们可能对职业这条路还不太了解，就我得教他们怎么样去打好这个游戏。好，这里一个大招，对，杀不掉，要注意一下熊。哎，小心啊，靠死了吗？哇，这个闪现很极限。护不护？大头点告诉我，护不护？告诉我，然后我得指挥他们，然后我得安抚他们的情绪，因为他们小孩子就是说可能会跟队员在闹脾气啊什么，我得去安抚他们，然后就感觉自己就挺累的，然后要做很多事情，然后就因为做这些事情呢，然后又影响到我去打好我那个位置，因为我那个位置也是需要时时刻刻去精心运营的，然后就会影响我，然后又影响到我呢，然后比赛打得不好，然后
但是观众又不知道队伍里这些事情，我也没法去跟他们解释，然后他们就会来喷我说我菜什么的，然后其实心里很难受。发条大招拉到3个人，瞬间微笑直接残血，血开出中下，但是还是要死。太可怕了，直接投了。我们恭喜 EDG， 哦，已经退出游戏了。那这样的话就恭喜 OMG 2比0。然后后面我发现了，就是我有一段时间就是我说你们随便爱鸡巴玩怎么玩嘛，我不管你们了，你们都这样瞎搞，我说我对你们伤心了，我就不管他们了，我就只管玩我自己的。然后后面发现我这样玩下来自己还轻松很多，就自己状态也能找回来，就觉得，然后他们自己其实也慢慢也会变乖，就发现其实人这方面都是需要给他们一点压力的，要不然他们永远都不懂得成长。因为那时候我们换了2批队员嘛，之前是雪和若过来，还有柯南，后面是换了Ninja 还有 Sing 过来代替雪和若，就是2批新人都要接触，就是其实也蛮难处理的吧。之前的难搞的2个中国人，然后比较难，就是他们不听话。后面2个韩国人是沟通很困难，他们听话，但是沟通很困难。然后他有时候还会跟队员就比如说打得不好闹脾气啊什么的，就需要去安抚。后面队伍有出现问题，你知道吗？就是我们打野和中单不合，你知道吗？他们俩闹脾气，就是完全不合，就从来不双排那种，你知道吧？然后那个时候说严重点就是那种恩断义绝了，就根本就不想，他都不想屌他，你知道吗？就是他们都已经吵到，都已经Ninja都已经跟他吵，都跟中单跟我们的打野吵架，都已经吵到就自己躲在被窝里哭了，你知道吗？就那种就真的很恐怖，就是Ninja一句话都不跟他讲那种，你知道吗？就真的很恐怖那种。他们能坚持打下来，我都觉得很难得了。那个时候Ninja都说不想打了，他说他要回韩国，然后就一直安慰他。好，先来看一下这边 WE 战队联赛胜率100%。天使打太快了，天使打太快了，哇！要恭喜 YG 拿下这个 BO2 第1局1比0领先。哎呀，又想来这招，又想笑，舍身大招法，确实没成功，确实没成功。Ninja缩回了沉水里面，卡萨丁跳上来，还要再捅他一刀，爆了，有点痛 ，double kill。那也是替这场比赛画下了句点，老干爹拿下了2比0，直落 WE 结束了今天的BO2。他们俩闹不和的话，其实对我其实影响蛮大的。然后当时就是我们赢了很多强队，但是我们输了很多弱队。这个时候其实我也没有想到了，就我觉得就输得很莫名其妙。然后当时就也很生气嘛，然后就每次跟他们开会，然后就跟他们说这些问题。然后其实说不上来吧，那个时候感觉就每次都差那么一点点，其实心里也挺不是滋味的，说实话。跳开舞了，厂长干嘛？嘲讽。厂长这个太嘲讽了，而且是这个猪屁股跳舞，这个小尾巴，扰乱微笑的补刀节奏，你知道吗？微笑也开始了，哎。我也在这个地方玩。转枪，但是微笑依然是面无表情，不像厂长自己很嗨。哎，厂长干嘛？他只是过来收一下兵，还在这个地方跳。当时就跟队友说，我说那我们就输杀人剑杀人输，杀他们。然后就这样，没什么，就觉得无所谓啊，其实很正常。你比赛中成王败寇，他厉害，他们确实有这个资本啊，那能接受啊，没有说什么哎呀生气啊什么，那倒无所谓了。我觉得如果说我生气了，说明我自己心态不好。但是说句实话吧，那个时候觉得打不过他们，因为他们的人员配置比我们好，我们觉得那个时候打他们比较吃力，但也会认真去打，也赢过几场比赛，但赢的比较跟他们打总体胜率是比较低的，但是会尽力的，就觉得既然是对手了，那就没办法了，就只能干了。这场打完之后 ，WE 是被逼到了悬崖边上，真的是悬崖边。现在这场比赛是必须要赢，如果不赢的话，季后赛和 S4 门票全都拿不到。好，我们看到双方选手都已经准备就绪，马上进入 WE 和 EDG， 也是常规赛的最后一场较量。哎，墙上，漂亮，微笑死了，漂亮！这波的话，卷毛开的漂亮。这边一脚大招踢在了大招的亚索身上，没有打死。卡萨丁在这儿干嘛？这一波卷毛开得非常漂亮，闪现 E 配合亚索，这个有点亮的，非常漂亮。因为在就是比赛中，其实不可能说就是有那种放水啊什么的，然后就他肯定也会为了他的队伍拼尽全力打，我也会为了我的队伍拼尽全力打，就感觉就只是觉得时间，我就感叹时间过得好快，就物是人非吧，就怎么一下突然就跑到我对面去了，就感觉时间过得好快，就突然就变了一下。
这真的太戏剧性了，这么大的一个优势 ，EDG 居然能够完成翻盘。所以说就跟昨天老干爹的比赛一样，对，还是能翻，还是能翻的。因为这场比赛打完，如果输了的话，我觉得我们拿不到好成绩，没有什么希望，我就不打了。我当时已经知道这场比赛输了就是我的最后一场比赛，所以我当时就，我最后一场比赛了。如果说我就这么放弃了，我觉得有点太不是人了。因为我不是那种性格，我觉得我是那种比较好强的人嘛，我不到最后一刻我都不想放弃，而且尤其是我最后一场比赛对我来说意义非凡，我觉得就是一定要坚持下去，然后不管怎么样吧，就算我们输了比赛，那也是对我自己、对我的队友、对我的粉丝一种负责吧。我心里就在想，就可能真的就离开这个舞台了，就在想这些事情嘛。因为我 S4的时候，那个下半年其实打比赛那个时候状态是 OK 的，然后那个时候就是经理也跟我说，他说队友太菜了，拖累了你，然后我说没有，我说都大家努力就好了。然后就是我觉得怎么说呢，就是我当时给心里是告诉自己了，我说如果说 S4我们能拿到好成绩，能去打 S4的就世界赛，就不管成绩如何，我都会继续打下去。但是说如果说队友就是我觉得看不到希望了，那我就不打了，我也不会去别的队伍，我就觉得就算了吧，我觉得可能就是这样吧，我就认命了，你知道吗？我当时就这么想的，就给自己已经留好后路了，就觉得说实话自己也打了很久，然后我觉得我自己平常这样的话就真的很累，知道吗？就感觉压力很大。S4我是陪我女朋友去了一趟韩国，然后就陪她在那边玩了几天，然后她要看嘛，然后我说我不想看，我就直接回国了。我那个时候刚退役嘛，而且说实话，我心里一直的执念就是说，就是 S3没有去，我 S4所以特别想去，然后也没有去，然后我那个时候就是落差感更大了，然后所以就更不想看。退役之后觉得自己压力比较小了吧，没以前那么大了，然后就觉得现在自己过得比较轻松，然后之前刚退役那段时间，就是我除了我每天直播的时候，我都不玩英雄联盟的那段时间，我觉得自己下滑比较厉害，然后就后面发现这样做不对，然后我觉得这样的话，就对我自己，我觉得我会自己就觉得这样不对，然后对我的粉丝什么都觉得挺不负责任的，然后后面就每天关了直播，其实也在打，就是对自己要求还是比较高吧，就是希望自己的水平能够跟得上。其实说实话了，我跟你们说句实话，不吹不黑，真的说一句实话，我当时我这几天看比赛真的是，我以前真的是对出分没想法的，因为我觉得我很菜，我现在是真的是，就看到这种状况，我真的是有那么一丝丝想法，你知道吗？但是有那么一丝丝想法了，真的。然后那时候看别人打比赛就很羡慕嘛，就是其实我一直都是那种很喜欢打比赛的人，但是可能就自己的实力啊、年龄啊、反应超我都跟不上了，然后觉得不行了。然后说付出的话，其实我是觉得啊，就是因为我可能以前站的高度比较高吧，如果说我现在付出的话，没有一个那种，我不说像要付出到以前那种状态了，就那种很好的状态了，我不可能去付出的，因为我去付出了，首先现在的选手都很厉害，我打不过别人，那不是去打自己的脸吗？对不对？不可能对自己这么不负责，也不可能对粉丝和队友不负责，对。就说实话，现在这个职业圈里，就可能大家就有很多新人啊，然后也都还可以，但没有说那种特别优秀的那种，就很少了。现在就看来玩来玩去，也都是那批老选手，就新人现在很难成长，然后老人的话也就是受环境影响，可能也拿不到什么好的成绩。需要有一颗就是初心吧，要去想去赢比赛，而不是说想去怎么样赚很多的钱。这样的话，其实他越这么想，其实越拿不到好成绩。我是这么觉得，说实话。